有好多面嘅獎牌，同埋都有得好嘅時間。而兩名男將呢，亦都為大家帶嚟驚喜㗎。麥世廷喺男子200米蛙泳以破香港紀錄奪得銅牌，而何恩圖就喺男子50米自由泳唔單止打破香港紀錄啊，更加奪得泳隊史上首面全運會男子金牌。三項鐵人港隊代表奧斯卡喺男子個人賽一直穩守3甲嘅位置，最終以1小時49分21秒以第3名衝過終點奪得銅牌。而喺男女混合接力，奧斯卡夥拍 Robin、彭思雅同韋琪就以1小時24分26秒奪得銀牌。網球場上，港隊分別喺青年組男團以及黃澤林喺男單殺入準決賽，團體賽港隊不敵江蘇。而 Coleman 打足3盤，輸咗俾浙江嘅吳亦丙。由於賽事不設銅牌戰，港隊喺網球項目取得2面銅牌。你耳仔喺邊度啊？劍擊嘅賽事呢，港隊同樣有好好嘅成績。個人賽方面，何思朗喺男子佩劍為港隊奪得1面銀牌，而佘善欣、張家朗分別喺女子重劍同男子花劍個人同樣取得銅牌。